你来干嘛？等你。等我？等我干嘛？我想跟你解释一下今天晚上的事。不用了，没什么好解释的。没什么事，我先走。你等等。松手。你说吧。我想知道何乔生喝醉那晚，你到底有没有回家？没有啊。为什么没回？他那天家不知道怎么家门就反锁了，然后他又喝醉了，我叫不醒他，我就在他的客厅沙发上睡着了。那你们俩什么都没有发生吗？当然了。你发誓。我为什么要跟你发誓？如果你觉得我就是那种人的话，你以后不要再来找我。等等，你离开天川，你准备去哪？跟你有什么关系吗？劳动人民的工作千千万，我干点什么不行？可是何乔生今天告诉我你要去招月。对，是在考虑。你不能离开天川，你也不能够去招月。什么不能？这是我的自由。你没有这个自由。你的劳动合同附件里有竞业限制协议，2年内你不得跳槽同行业的其他公司任职。我建议你再仔细的看一下那份合约，合约上面很清楚的写着，2年内不得跳槽到同行业的其他公司任同类型职务，而且我都没有待满3个月，我都不能算是天卓的正式员工。可是你，但是你放心，虽然我不是天卓的正式员工，可是我跟你保证，即便我去了招月，我也会坚守我自己的原则，不会去任同类型职务，就是前台。那也不行。你虽然表面上是前台，但其实你是我的助理，你有机会接触大量的公司的核心机密。放你去招业，就等于给何乔生递过去一把刀。我不干这种蠢事。我算是明白了，到现在你还觉得我会跟何乔生透露天主的机密是吧？我不是那个意思。那你什么意思？说清楚。我就觉得你业务能力挺强的，做我的助理你很合适。我还适合当嫦娥去奔月，当唐僧去取经呢。不，你是真不明白，还是故意跟我装糊涂啊？我真明白了，我今天是真明白了。越过城市的路，望夜空，数着每个花落的心愿。不管你将来在我什么意思，你明白了吧？那边都与我无。iQIYI Strange Name Amazing Shows。